谢谢。咱们纽约广大的越剧戏迷朋友们，大家下午好。今天室外啊，春风拂面，咱们室内汤号这里边春意盎然。这是我们海外越剧联盟带来的这个春之声，这么一个有意义的活动，给大家带来的享受。非常感谢海外越剧联盟，感谢我们维拉诺文化演艺公司，还有我们从中国远道而来的很多粤语的戏曲名家们，他们不远万里来到了纽约，传承中国的戏曲文化，促进我们的民心相通，联络沟通我们海外华人华侨的感情，可以说是一个非常好的聚会。首先我代表呢中国驻纽约总领事馆，向我们承办方、主办方，还有向我们广大的纽约的中国传统文化的爱好者、越剧戏迷朋友们，表示祝贺，表示问候。中国戏曲呢博大精深，戏曲文化呢是中国传统文化的瑰宝，而越剧呢是中国戏曲文化最有代表性的，也最精彩的核心的一个重要的戏种之一。我们很高兴地看到了这个越剧啊为代表的戏曲文化呢，在海外也得到了广泛的传播，而且呢，我们有很多戏曲的朋友们呢，在发扬光大我们的这个传统文化，做了很多的努力，特别是邀请到很多重要的戏曲的这个演员过来呈现我们传统文化的魅力。我们希望呢，这样的活动呢，能够让美国社会、美国公众更好的了解我们中国传统文化的精髓，更好的沟通我们之间的感情，促进中美关系的友好发展。同时呢，也希望呢，我们的广大的华人华侨朋友们在享受中国传统文化的这种氛围当中呢，能够把我们的这个文化的根脉继续传承下去，把我们的精神文化生活呢进一步丰富。祝大家身体健康，万事如意，祝今天的演出活动圆满成功，谢谢。